按的话就是切换模式，我现在把它切换到学习模式，然后按圈，然后我这段时间做的动作它就会自动记录下来，比如说我这样，然后按圈是回到原点，然后这段时间它就记录下来，我现在再调到自动模式，它就会执行刚才的动作。然后最后是设定模式，设定模式就是可以调整速度。我现在总共有6段，我现在是3，我现在调整5的话，再调到如果按下去就按到速度就一直加快，然后一样可以调慢。然后速度的话就是所有模式都影响到，包含学习跟手动都会影响到。然后灯光的话就是按确认键它就会改变灯光。然后不同模式有不同的灯光，就是自动手动模式就是单色光，学习模式的话就是呼吸灯，自动模式的话就是这种流水灯。然后设定的话就是2，大概